嗨，大家好。今天呢，我就到这边来做一个我的车辆的保养，换个机油，检查一下刹车。趁着他这边呢可能要弄一阵啊，我呢就在这个附近骑个车。这个地方呢叫里仁洞，番禺南村，也就在万博中心的附近啊。这边呢，以前无疑都是一些农村地带，现在呢，依然还保留着一些农村的景象。像这边就有一个牌坊，歌港坊。所以以前呢，广明高速啊有个金山大道的出入口叫歌港，但是现在已经改成金山大道了啊。既然来了，我们也到里面去转它一圈吧。廣州市民明健康大喇叭由廣州市委宣傳部、廣州廣播電視台聯合製作。和任何一个周边的乡村一样啊，这边呢早就没有了农田。剩下的呢，就是在自己的宅基地上面建起来的居民的房子。经济发展、外来人口的增加呢，就使得村里面都开出了这些商业的小街。这里呢也有一个村民的休闲的院子，有一个篮球场啊，放假的孩子呢在这边可以运动一下。村民休闲的地方啊，活动的场所还不小。这边呢，里仁洞新村大路。第一次进到这个里仁洞这个村里面啊。以前从来没有进来过骑行。这个村庄还是蛮大，我看里面啊，以里仁洞这个村来命名的马路啊，好多条。密切接觸者入境人員隔離管控時間調整為7日集中隔離醫學觀察加3日居家健康監測。依核酸檢測措施調整為集中隔離醫學觀察第1、2、3、5、7日。这边呢就出村了啊，我们来看看这里是哪里。
李仁洞新村大路、金山大道中、歌港新村大道6街。来到这边呢，我大概知道在哪里了啊。前面呢就是正在起的保利的那个楼盘，星光快速的到头的地方。那边可以看得见的啊，看到顶的呢就是启福新村的缤纷汇边上正在卖的那个新楼，50几层的这么一个楼房，大概呢是这么样的一个区域啊。左手边呢就是星光快速路的入口。刚刚呢其实也是从启福新村啊，顺着左手边里面的那条马路呢开车过来。我的右手边呢就是金山湖的东面的部分，它被这个星光快速呢切成了2部分。这个湖的里面呢，就是刚才我骑行出来的李伦洞的那个村了。我不清楚啊，我这边能不能骑到这个村里去？到了这边呢，感觉够呛啊！再进去呢就是快速路了。这边好像还有一条小路是可以往前骑的，我试试看啊，能不能到里边去。好像发生了一个交通事故啊！每天路上都看到这些车辆擦碰啊，小的事故，结果呢就停在那边，有些呢就不得不等待救援。等待救援呢，你要自己掏腰包来付这个拖车费啊，这个拖车费啊不便宜。刚才就看到啊，事故车辆跟那个拖车公司的这个司机啊在讨价还价。现在呢，我已经骑到了这条应该是信业路啊。这条信业大道呢，向前过了番禺大道，一直到南村东面。
大家可以看到呢，现在正在建设当中的一个立交引桥，它会跨星光快速路啊。我今天虽然这样走啊，有点不大合理，走到了汽车道上啊，但是呢也能走通。所以呢，我又差不多回到刚刚保健我车辆的那个店的附近了。这边呢，就是又回到了里仁洞。左手边呢，已经是一个拔地而起的大楼盘了。我现在从这边过马路啊，到对面的去看一看。这边有一个牌子啊，叫里仁洞城市更新项目展示中心。我们也到它门口来瞄一眼啊，虽然不一定能进得去，也不一定让进啊。看上去还是一个政府跟越秀地产一起来搞的里仁洞开发的一个项目的展示中心。右前方呢，就是里仁洞。刚刚我从村里面出来啊，就是村边马路边起的一些楼，应该也是一些商品房。这边还有一个齐白石雕刻艺术展览馆，南村镇传统文化研究中心啊，哇，还有那么厉害的一个地方。左手边呢是南村镇社区卫生服务中心，门口呢也是一个核酸的检测点。南村镇诺德名都啊，这个楼盘是刚刚看到的那个很高的一个楼盘。锦绣湘江学校在左侧，这个可能就是锦绣湘江的楼盘里面了吗？我们先到里面去走一走。这个里仁洞村呢，看来占地面积非常大。刚刚呢，从这个南面啊，现在呢应该是北侧。廣州市文明健康大喇叭由廣州市委宣傳部、廣州廣播電視台聯合製作。这已經又一次進到了村里，就被這個信業大道啊分成了2個區域。這邊呢應該是里仁洞的北區。基本的這些休閒設施啊也是有的。這邊呢也有一個籃球場。
但是呢，左前方的这些楼呢，应该就是锦绣湘江的楼盘了吧。所以现在很多的这些村庄啊，以前占地面积啊都比较大，现在呢一块一块的区域呢就被发展商拿去了开发。相信呢他们也会跟各级政府啊来分享一下出让土地的一些收入，使得可以反馈给村民。每次呢骑到不同的村里面啊，虽然长得都差不多，但是呢毕竟还是有一些新鲜感。村里头呢，我看见有好几个快递公司的快递点，收寄这些包裹的地方。刚才我看到有个石头上写着“鹤地庄”三个字啊，应该是另一个村庄吧。这边呢，看来还是有待开发的另一个区域啊。又到了这个民居的边上啊，但是中间呢可以看到有一个很大的水池。这个水池呢中间还有一座桥啊，把它分成两个部分。这个就是我看到的“鹤地庄”这么一个石头上刻的三个字。李仁洞欢迎您，这边呢才是李仁洞啊，刚刚呢就是鹤地庄。村里呢也有一些汽车维修的商铺。我相信啊，这边呢肯定有很多在本地做生意的外地人，或者呢到广州这边来打工谋生的外地人呢，在这种村里住房。
一边呢，使得这些农民啊，就有了更多的收入，可以把自己的房子呢出租出去。同时呢，也带旺了啊村里的这些小商业街生意的繁荣。这边骑过去呢，已经看到了海印又一城啊，就是山姆商店就在这个海印又一城里面啊，应该是快到番禺大道了。看到有一些比较简陋的制衣厂，拐个弯呢，又进到了村里的这些街道了。有人说呢，这种村里的小街小巷里面啊，藏污纳垢。但是呢，我更愿意说啊，这种地方呢，其实藏龙卧虎。很多人在这个地方呢，其实把它作为一个过渡啊，说不定过了几年以后呢，就能够在广州啊闯出一片天下，就成为一条龙。这边居然呢还有一个口腔门诊部、牙科诊所。看来这是一条李仁洞的主街了啊！对面呢，居然就是山姆商店。原来骑到了这里来了。啊，原来出到了这里啊！山姆商店的边上呢，就是华南碧桂园。过了这个天桥啊，就是山姆商店了。前面那些高楼呢，就是万博商圈。这边还有几家看上去挺豪华的酒楼啊，开在这个李伦洞的新兴大道边上。看这段路呢，是我去过的那些村庄里面啊，显得应该最热闹啊，也是最气派的一条村中的商业大街。这里又看到有一个村民的休息的场所，很多人打球，小朋友好像还穿着队服啊，专门有教练在里面训练，教打篮球。
很不错。站稳，落点一样的，看到我们的球衣这里面。居住、开厂、商业、服务等等啊，集一体的农村。一个非常奇妙的各种功能的一个混合体，集中在这个乡村里面。然后呢，它又自成一体啊，自我发展。大家呢都在里面找到自己的需要。边上的那个绿地呢，我想可能就是刚刚我们从外面啊星光快速路骑过来那边看到的马路边上的一些树丛。每次到里仁洞这个地方呢，看到这个洞啊，就想到韩国我们见过很多什么什么洞啊，那个洞可能就是像我们这边的，可能是一个街道这个意思吧。所以呢，这个洞啊，让人有很多的联想。而且骑在这么一个村里面，应该是一个蛮大的一个屋村，不叫屋村吧，就是一个农村。它里头呢起起伏伏，有很多的坡道。一种呢，大家在这边啊讨生活的景象。我现在呢，差不多又从村里面啊原路骑了出来。这边呢是南村镇西片社工服务站啊，也有好多这样的政府的设施和机构。有些人呢，对我经常在这样的一个村庄里面走街串巷看到的啊和展示的这些，可能看上去不是特别时尚、不是特别先进的这种农村的生活状态，不屑一顾啊。但是呢，我每次来到这个村庄里面呢，都有一种受到一种强烈的感染，就是说。其实，在番禺啊，我相信很多人啊，我不知道这个比例是多少，应该是很大的一个比例呢。其实就是他们主要的生活场所，甚至还有很多人呢，这边就是他们的工作的地方。大家呢都在这边讨生活。说白了，80%、90%以上的人呢，其实都是一个讨生活的状态，手停口停嘛。只不过呢，工作的场所不一样，有些呢在城市的中心区华丽的高楼大厦里面，
坐在有空调这样的一个写字间里，也有一些呢，就是在那些普通的商家、这些路边的店铺里面守着一片店，自己开一片店或者给老板打工，大概就是这么个情况。已经在里伦洞啊南北两部分的村里面啊骑行了一圈，又回到了兴业大道。我不知道我的车保养已经结束没有。现在这边呢，跟大家说一声拜拜。今天在里伦洞里边的一个穿街走巷，或者说体察民情打引号的啊，就到此结束。谢谢大家的观赏。好，那我们的视频就到此结束，再见，拜拜。